昨天送来2只，今天又送来2只，这一只怎么办呀？贼那么狠心的把你扔垃圾箱呀？这怎么弄的？我所有地方都满了，这湿着一个棚，正在湿这个棚，先把它们安置好。哎呦，先喝点水，孩子，先喝点水。这里都有蛆，它身上不知道多长时间了，都是蛆。妈，快来这个大的，快点，把蛆给弄掉。里面包的全是蛆，全是孵掉的，都不知道这个猫怎么受的。